好，起先咱要来关心的是台北市内湖区的金庄路，昨下晡发生一台轿车甲游览车相撞的事故。这警方去酒测的时阵，发现讲汽车的驾驶就是艺人王必杰，伊酒测的数字是有0.44毫克，依照这个公共危险罪上班。 本案 A 型大客车沿金庄路往南行驶，欲左转时，其右后车身与 B 自小客车擦撞而肇事，现场无人受伤。经酒测 ，B 车驾驶酒测值达0.44，警询后依公共危险移送士林地检侦办。 警方接到通报了后，去到现场发现讲，这台游览车的驾驶是无食酒，电动是汽车的驾驶，也就是即马35岁的艺人王必杰，伊酒测的数字是0.44毫克，专案是照公共危险罪上班。这个代志发生了后，王必杰是讲，伊是因为前一暗看球赛伤过欢喜，毋才会啉酒出车祸，了后是随取消今仔日的相关活动，目前是以5万块交保。 好团。